那好，我问你，你们的婚礼是几年几月几日？是01年还是02年来？那什么时候领的证你总该记得吧？傻孩子，爸爸跟妈妈现在只有离婚证。那我呢？我是什么时候去的美国上的学？放学之后我怎么回家？回家之后我又干些什么呢？妈，我让你去医院检查，你去了吗？ 当然去了，宝贝女儿让妈妈去，妈妈肯定去啊。你这病是什么时候得的呀？怎么一点症状都没有啊？不就在美国得的吗？怎么没症状？妈妈总是觉得很累，而且一直咳嗽，你都看见了呀。怎么了？没什么。 我就想，既然爸爸现在工作这么忙，你也没有机会，那你为什么不趁这段时间好好回美国治疗一下呢？你是美国国籍，你在美国治疗肯定更方便呢，而且更省钱呢。妈妈是觉得现在还没有那么严重，而且妈妈想多陪陪你啊。好了好了，别乱想，快去洗澡啊，妈妈累了啊。 今天怎么了？问这些问题。哎呀，我都跟你们说过多少遍了，夏凡他不住这儿，你们赶紧出去吧，出去吧！你别骗人，我这儿有他的身份证复印件，写的就是这个地儿。错不了，跑了和尚跑不了庙。今天我们见不到姓夏的，就在这儿不走了。对，放手！你们干嘛呀？小姐，你可回来了，你看看他们这，你们干什么的？ 我们来找夏凡讨公道，你是谁？我跟夏凡已经离婚了，这是我家，麻烦你们赶紧出去。那你告诉我，他现在住在哪儿？我们俩没有任何关系了，他住哪儿我不知道。你们赶紧走啊，再不走我报警了。报警？我们还想报警呢。夏凡从我这租了房子，非法改装租给他们，现在强他了，砸伤了好多人，他说走就走，没那么好的事儿。你现在去报，你看看警察来了，先抓谁。 你是房东吗？对，算是。他从我这租了房子，租给他们。现在他跑了，这些人都来找我，我没办法，找不着他，只能到这儿来。好，那咱们俩谈谈。行，谈谈就谈谈。不行，大家安静，安静。咱们今天是来解决问题，不是来打架的，啊！我现在去跟他谈，一定给大家一个交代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相信上。 请，来，你们喝水。您看一下啊，这是夏凡跟我签的合同，这几份呢是夏凡跟那些租户签的合同。 哦，这还有，这是夏凡和这些租户的身份证复印件。要说您家这夏凡胆儿可真够大的，100多平米房子他给隔成8间，这线路水管他是随便改，承重墙都拆了，您说这能不出事儿？水管一爆，墙塌了。现在受伤的人呢？送医院了。 有一个人啊，在强他的时候，当时就给埋了，幸亏发现的及时，这也就是白天，屋里没剩几个人，这要是晚上啊，这事儿就闹大了。我呢也突然打听了一下，如果要是报官，这个事儿就没那么简单，不光是赔偿的问题，弄不好啊还得承担刑事责任。我想呢，就算告到法院，法院得给咱们调解。 不如啊，咱们两个协商，把这个事儿解决就完了。好啊，你想怎么协商？简单，就是赔钱。赔多少？我简单算了一下，房屋的维修费，加上这些受伤人员的医药费、误工费，80万。80万。
红星啊，怎么还不去接彤彤啊？哦，彤彤要我帮她带点东西，我找一下。要不要我帮你啊？不用了。